响力很大。然后其实我也不知道我自己准备怎么样，但是我就觉得就我会反省说就是有没有尽力。然后其实对啊，因就圣经的话也是，就是我跟云翔都会互相考对方啊，然后我们都发现都不太熟，对，所以就求上帝能够保守我们考试，就是说无论如何就尽自己最大的努力。然后这段时间因为我就是工作已经算是辞掉了，那其实也多了很多时间啊，然后也希望说可以好好的运用，就是说如果能够服侍的话，就是能够尽量的付出，然后剩下的时间就好好的背英文单字。其实你可以背以佛所书的英文。哦，的英文哦。嗯，这样背单字背句子，其实对英文最好了。以佛所书，对，然后就很高兴啊。其实我觉得这段时间是我算很快乐、非常快乐的时光，因为每天都非常充实，然后想到能够来教会又很快乐。然后以前都会有一个单子，就是工作，因为我会觉得说，一个工作的基督徒还是要把工作就是做好，这样才是一个好的见证。因为我们公司还是有蛮多没有信主的，所以我觉得不能够让他们觉得说啊，基督徒就是只会就是说只会说不看重教会的啊。然后我就觉得说，现在虽然工作算，可是我就觉得自己就很快乐，然后而且。其实工作很快乐，对。豆哥他说工作很快乐。对，然后对啊，就这是一条感谢、很感恩的路了，所以就谢谢大家。嗯、那你很了不起耶，六月二十要考试，竟然答应我六月十八要带进拜。就没有冲突啊，嗯，对啊。那在主会也这样。哈哈哈哈哈。你是说可能？没有，对啊，就是我觉得戴哥，好，六月十七号我们要去短宣队的，啊，你也要去哦，对啊，感谢主，真的，其实我本来害怕，不过那个板奈鼓励了我，他说不要紧的，他什么都马上。